男生，但是常常被公狗骑。海胆喜欢吃饲料以外的所有东西。海胆优点非常的粘人。最乡下的地方就是时而粘人，时而独立。踩到尿，尿到处乱滴，然后还有大便沿路大在停车场。海胆，要称赞你什么？你有值得称赞的地方吗？啊，有啦，你最乖了，你很听话。